Hello， 筆記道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新加坡大華銀行推出咗永續發展指南，協助中小企開啟綠色之旅。新加坡大華銀行永續發展指南協助中小企開啟綠色之旅呢，係新華銀行推出永續指南，而這個指南是由大華銀行和普華永道會計師行聯合開發，中小企可以從中獲得幫助，確認永續發展的流程階段，了解相關的法規標準和認證等知識，並且取得永續融資解決方案的建議。第二，隨著大型跨國企業對客戶調整採購標準，中小型企業尤其需要轉型向永續發展。在2022年東協中小企轉型報告當中表示，雖然有 70% 中小企認為企業研究永續發展的目標是刻不容緩，但是怎樣起步呢，卻是一個非常大的挑戰。第三，大華銀行商業銀行服務主管連文輝表示，消費者、監管機構、企業在確保整個供應鏈符合環境、社會和治理之間 ESG 的要求變得越來越嚴謹，與 ESG 的對立的企業將無法成長，與 ESG 重視的企業就得以順利展開它的業務。許多公司現在明白環保經營方式的重要性，這個指南亦都確定了公司是可以克服初始化的這些障礙。第四，大華銀行集團銀行與金融市場主管陳文佛指出，鑑於商界面臨的挑戰，該行有必要於東協生意來往的公司提供全面的協助，客戶可以利用前揭的指南全面解決方案和專業知識，探索新的貿易領域，並在新加坡以外的市場積極開發。第五，大華集團副總裁烏春玲表示，隨著全球趨勢，這個就是筆記道時時講的態勢，客戶期望的轉變，解決碳排放的能力並實現永續發展的目標是當前急務。透過永續發展指南，公司可在5分鐘之內完成永續發展報告，了解公司 ESG 進程。目前已有多間新加坡的公司開始試用永續發展指南，接下來這個指南將會拓展到東協的其他國家，例如馬來西亞、泰國、印尼這些地方，將會在2023年落實推行。大華銀行呢，我不是很熟悉，隨著我找到大華銀行一路找下去，他跟這個普華永道會計師行呢，喂，大家打雙打做嘢喎，做咩呀？ ESG 啊，在這個東協又好，在亞太區又好，在香港又好，在哪裡都好，未來的企業你想在個供應鏈度可以有得去 provide 個 service， 採購度可以報下價，你都要有永續發展嘅基礎，配合環境、配合社會、配合公司管治，冇咁又點啊 ？Sorry， 你連入個 list 都冇機會，唔好講咩政府項目、大企業項目。所以中小企呢、這個係咪機會啊？當然係啦。只要明瞭 ESG 對未來的發展重要性，只要有一樣東西依然存在的，喂，大家都知道碳排放需要趨於零，淨零排放，不是叫你現在即刻做，但是你需要改變空氣污染啊，各方面的環境污染是不會即刻改變的嘛，所以我們現在要開始計劃做，計劃改變，所以我們就有機會成功，亦都幫助了地球，幫助了自己，幫助了企業，幫助了下一代，是不是好啊？當然好啦。是不是辛苦啊？是的。是不是要用多些錢啊？是的。但是
咁就可以成為王者咯，有機會跑出咯，有機會對社會有貢獻，應唔應該做啊？冇乜嘢嘅，呢個咪就係趁勢價值投資啊！你揾到個板塊趁勢，有智慧不如趁勢，跟住結果睇唔大法，結果睇唔大法，個結果就等於事實，一定要行㗎 ESG。而家行定五年之後行啊？梗係而家啦。點解五年之後人哋壓勢個 market 啦？你排隊未？去到邊度啊？唔知啊。係啊，可能喺烏節路後面啦，可能喺我哋彌敦道最後尾啦，青山道盡頭啦。喂，冇得搞咯，人哋搞曬啦嘛 ，share 咗個 market 就冇噶啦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搶先認識 ESG， 認識不記得。多謝各位。